物流及供應鏈多元技術研發中心一直積極與政府、業界及學術界攜手合作，致力研發創新科技，推動各行各業發展。與運輸及物流局 TLB 合作研發港口社區系統 PCS， 促進香港港口嘅信息互聯互通，推動智慧港口發展。系統提供一站式全天候貨物實時追蹤、聯通海、陸、空運輸資訊、分析及提示功能，以及一單多報等增值電子服務功能，提升香港港口營運效率及競爭力。與食物環境衛生署研發冷氣機滴水偵測技術，系統配備自動對焦及遙控雲台，精準鎖定大廈嘅滴水源頭，大幅提升執法效率。與土木工程拓展署合作研發智能泥石壩系統，實時偵測山泥傾瀉風險。系統一旦檢測到泥石撞擊，就會立即發出警報，提高緊急應變嘅效率。雙方亦合作研發智能坡面排水監測系統，實時監測斜坡渠道堵塞及水位異常，預防水浸事故。聯同漁農自然護理署研發智能山火監察系統，結合紅外線熱成像與人工智能技術，全天候監測郊野公園嘅山火風險，加強早期預警及應變能力。本中心研發嘅技術，多次於國際及本地嘅比賽及展覽中獲獎。團隊堅持創新，與社會各界攜手，為香港嘅智慧城市發展貢獻力量。